荣耀数字系列又发新机了，没错，荣耀刚刚推出了全新的荣耀400系列，不到半年时间，荣耀300就成了老款上代机型，而这在手机市场中并非个例，各大品牌都会有那么1、2条产品线调整为1年2更的节奏，其中多数还是热门产品。那么更新速度如此之快的荣耀数字系列，新机变化大吗？是焕然一新的大版本迭代，还是小修小补的中期改款？内部结构又会是什么样子？下面我们就通过拆解的方式来一探究竟。本视频全程无广，请放心使用。荣耀400的变化从外观就开始了，以至于我第一次见到真机时，内心瞬间飘过一个问题：这确定是荣耀400吗？代后变化也太大了，属于那种前后2款完全没关系的改变，从不规则造型变成了圆角矩形。如果说是一起变还不觉得稀奇，可荣耀400 Pro 却是这个样子。月初时看外媒发布的视频，海外版荣耀400代后设计跟 Pro 一样，对比后就迷糊了。倒不是说手上这台荣耀400不好看啊，只不过相较前代产品少了些设计上的延续，而对比过去3代则显得有些平庸，不够个性，缺少特色。放在一众手机里，辨识度没有前几代那么高，其他方面都还不错，尤其那块6.55英寸超窄边直屏，无论玩游戏、刷视频还是办公、浏览网页，都有着极佳的视觉观感。豆芽账号置顶活动，还请大家多多参与哦。下面开始拆解，关机后取出 SIM 卡托，双 Nano 叠层设计，金属边框和挡板加塑料框架，搭配灰色防尘防水橡胶圈，最后盖进行加热，温度100度，加热3分钟。荣耀是出了名的用胶量大，这次也不例外，毕竟是同时达到 IP68 和 IP69 防尘防水等级的机器，装配严密点也在意料之中。加热后，即使有吸盘和酒精辅助，打开突破口也着实费了番功夫，以至于后盖底部还稍稍刮掉了一点漆，后面就是比拼耐心和细心了，也太难拆了。沿着4轴一点点除胶，近视薄壳片反馈的手感黏腻，而且还有多个位置做了加固。好在功夫不负有心人，成功打开后盖。后盖主体采用玻璃材质，触感光滑细腻，再加上是浅色系，不易沾染指纹和汉字。后盖整体纯平，边缘没有收弧和弯曲，所以装备采用嵌入式，直接嵌在中框里。代后外框采用金属材质，没有特殊的设计和纹理，简单直接的展示出金属的质感。代后面板和镜片均采用玻璃材质，3个圆形开孔中有2个对应后置双摄，剩下那个对应闪光灯。后盖内侧边缘的粘胶并不多，主要集中在右下角，剩下的留在了中框上。主板区和副板区边角有不少单独的点胶位，用于加固后盖。代后内侧有一块不规则造型的塑料内衬，轮廓倒是跟 Pro 的代后很像，它采用螺丝加粘胶的双重固定方式，每颗螺丝旁边都会有一个小小的金属柱，负责传导信号。内衬有多处镂空，能看到金属光泽，它们就是代后外框的一部分。闪光灯上面的椭圆形开孔对应泄压孔，它外侧的出孔隐藏在主摄镜圈右侧底部，不仔细观察，常规视角还真看不出来。后置双摄均配备了缓冲泡棉圈，其中主摄开孔内还多了一圈泡棉胶，避免灰尘和水汽进入。代后左侧有一块 L 型泡棉垫，下面垫着一大块黑色胶布，后盖中间还有一块不规则造型的泡棉垫，看位置正好对应电池仓，主要作用除了缓冲防震，还起到了填充的中空作用。副板对应位置有一块长条黑胶布，右下角的圆形泡棉垫对应同轴线接头，中框四周有大量粘胶残留，从细节的褶皱不难看出它的粘性之强。此外，在主板区和副板区有大量单独的点胶位，粘胶痕迹清晰。后盖之所以难拆，它们的功劳占一半。本以为7200华时的电池必然会对主板带来较大的空间压力，使其面积占比压缩，可从实际拆解的情况来看，主板区并没有明显压缩，看着跟普通手机比例差不多。主板盖板采用塑料材质，固定螺丝只有一种，共11颗。双摄周围有4个金属弹片，对应代后内侧4个金属柱。主摄有一个单独的塑料防滚架，也是一个限位框，上面集成了3块红色橡胶垫，为镜头提供缓冲保护。复式的限位措施设在盖板上，外侧有3个类似卡扣的塑料件，把它稳稳地固定在镂空处。顶部中间有一块散热膜，覆盖并穿过整个 NFC 区域，并向下延伸到电池仓。NFC 线圈整体类型矩形，差不多覆盖了主板右半区。闪光灯在主摄右下方。荣耀400采用单 LED 灯柱配置，左下角的黑色 LPC 对应电源键，右下角能看到一条蓝色同轴线向下延伸。电池仓几乎被散热膜覆盖，顺便连底部扬声器和副板一块照顾了。副板盖板由塑料和金属2种材质构成，固定螺丝只有一种，共6颗。底部中间位置的镂空露出了麦克风，外面有一层金属罩。主板延伸下来的蓝色同轴线横向贯穿整个副板区，连接到边角的小板上。拧下主板区所有固定螺丝，撕开粘在副板盖板的散热膜，翘起取下盖
盖板，内侧可真够朴素的。本以为隐藏着大块金属板，打开后发现我想多了，这块盖板约等于没有金属，也就底部那极窄的一条黄色金属板凑合撑着门面。左上角的2个触点对应 NFC 线圈，顶部中间的黑色橡胶垫对应前置镜头旁边的屏蔽罩，中间那块小板对应闪光灯。虽说主板的面积比例基本没被压缩，但集成度却很高，塞得满满当当，几乎没有空隙。主板有2颗专门的固定螺丝，分别位于左侧中间和右下角位置。降噪麦克风在左上角，外面有一层金属罩，透过旁边缺口的缝隙，隐约能看到红外的身影。前置镜头背面贴了一层散热膜，下面还有一层铜箔。主摄 BTB 上有一块导电布，延伸粘连到旁边的屏蔽罩上。本以为副摄的线位只有盖板外侧的塑料扣，没想到它装配的屏蔽罩上还有3块金属线位板，一蓝一灰2条腾冲线固定在主板右下角。断开电池的 BTB 之后，依次断开剩余的 BTB 和腾冲线，3颗镜头也可以跟着拆卸了。其中主摄需要先撕开固定的金属导电布，此时荣耀400的前后3摄就都凑齐了。2亿像素主摄支持 OS 光学防抖，还有诸多跟 AI 相关的功能和技术加持。前置镜头5000万像素，专攻人像摄影。拧下主板的固定螺丝，翘起取出主板。PCB 采用单层设计，板材很薄，有利于控制机身厚度。为了容纳大体主摄，镜头对应位置做了镂空处理，看这镂空面积确实够大的，再加上前置镜头和扬声器，镂空总面积超20%。主板 A 面没做点胶处理 ，PCB 也没有保护措施。右下角2条腾冲线接口旁边标有长和短的标识，避免安装和维修过程中装错。主摄周边的薄热位置有少量金属屏蔽罩负责加固。红外传感器在右上角，旁边的圆孔对应麦克风。AB 两面都有大块可拆卸的屏蔽罩，用镊子撬击取下 AB 两面的金属屏蔽罩，下面还有一层散热材料，主要是白色的硅脂。把它们清理干净之后芯片就跟着露了出来。B 面最大的那颗芯片是来自高通的第4代骁龙7移动平台，旁边稍小的那颗芯片是堆叠封装的运行内存和闪存，供应商为美光。这3个芯片之间以及它们周边的电容上都做了点胶处理。右下角那颗芯片是来自南芯半导体的 SC8582充电 IC， 它上面稍大的那颗芯片是来自高通的 WCN6755 WiFi 蓝牙芯片。主板 A 面中间那颗芯片是来自高通的 PM7550 电源管理 IC， 相邻的那颗芯片同样是来自高通的 8550VS 电源 IC。空出来的框架区域，左上角的泡圆圈对应降噪麦克风，旁边的凹槽对应红外传感器，斜下方的小板上集成着前置环境光传感器，通过5个触点连通主板。前置镜头开孔设有缓冲泡棉圈，扬声器采用1012规格，同时兼顾了听筒功能。它通过2个触点连通主板，下面还有一圈黑色粘胶固定。左下角的4个触点对应电源键和音量键，2处核心发射区都涂有硅脂辅助散热，中间有一处圆形镂空，透过它能看到下层的 VC 均热板。框架周围一圈触点负责信号溢出，视线转向下方，拧下副板区所有固定螺丝，撬击取下盖板。内侧的圆形泡棉垫对应振动单元，断开蓝色腾冲线，撬击取出扬声器。内侧边缘有一块天线小板，扬声器来自瑞声科技，通过2个触点连通副板。它表面还有一圈透明粘胶辅助固定。圆形黑胶布下面是 N 倍子吸音颗粒，紧挨着的泡棉垫对应指纹识别模组。断开副板上所有 BTB 和腾冲线，撬击取出副板。AB 两面都没有点胶 ，BTB 也没有保护措施。麦克风在中间靠下的位置，外面有一层金属罩。USB 接口尾端做了封胶处理，外沿包裹有红色防尘防水橡胶圈，旁边有一个负责传导信号的弹片，它下面的 PCB 做了叠层垫高。空出来的框架上，振动单元站在了右下角，通过2个触点连接副板。荣耀400并未配备 X 轴线性马达，指纹识别模组在中间位置。荣耀400采用的是短焦镜头方案，扬声器出风口对应位置设有紫色橡胶圈，还有一层白色防尘网。这个颜色的组合我还是第一次见，一般都是红色橡胶圈和黑色防尘网。充电口旁边的黑色橡胶圈对应麦克风，里面有一层防水透气膜。扬声器对应位置有一部分中框是镂空的，里面贴了一层防干扰胶布。撕开胶布之后，下面露出了一颗芯片，是屏幕的触控 IC， 它来自新思科技，型号为 S3909。收声孔采用防呆设计，卡针插入也不会损伤麦克风的。电池通过单次易拉胶固定，根据图示撕开胶布，用力向上一提就能插下电池。它采用单电芯双接口方案。荣耀400支持80瓦有线快充，电池容量7200毫安时，制造商为东莞新能德，电芯来自 ATL。电池下方框架中间有一块镂空区，直接接触 VC 均热板，为电池和主板 LPC 散热。均热板还向上做了延伸，覆盖主板的核心发热区。到这里，荣耀400的拆解就基本完成啦。
相较前代，它的变化还是很大的。作为标准版，外观设计并没有跟 Pro 保持一致，也没有延续荣耀300的带扣造型，包括整体线条轮廓也都跟之前不一样，少了分圆润，多了点平直，简约干练的同时，缺了些个性和特色。如果仅就2代标准版的外观选择，我更倾向于去年的荣耀300。核心处理器算是例行升级，屏幕的优良传统也得到了继承，大的提升来自影像系统、电池和防尘防水，主摄升级到了2亿像素，电池容量猛增1900毫安时，防尘防水级别从 IP65 提升到了更加实用且更加耐用的 IP68加 IP69。当然，这其中也伴随着此消彼长，比如随着电池增大，重量从前代的175克增加到了204克，快充功率从前代的100瓦降到了如今的80瓦。综上，荣耀400算得上是大版本迭代，不属于小改款。从拆解角度来看，手机内部结构、装配工艺、以成本、用料、配置，依旧是荣耀一贯的风格。侧重点该画画，其他地方该省省。粘胶依旧量大，保护措施依旧很少，拆多了也就习惯了。好了，今天就先聊到这儿。对拆解感兴趣小伙伴可以关注一波，相信我，豆芽的视频肯定是不会让大家失望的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